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呢在连排的现场，然后现在有点吵，因为有人在彩排。对，现在是30号。是。Hello。没有光。嗨。嗨。没有光。嗨，在干嘛？我在记录我们这次的活动现场。在干嘛？卖萌玩具。真的假的？啊，今天挺可爱的。我的蛋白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呢是30号，12月30号，然后现在是凌晨12点钟，12点多吧。然后呢，今天呢我就过来健身一下，因为明天可能就要开始去彩排，然后拍一个定妆照，所以我就说，最近可能吃的有点多，我就过来烧一下妆，看明天早上可能会好一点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呢是早上12月31号早上，然后呢，现在我们在拍那个出发照的那个什么现场，对。然后这里特别冷啊，今天，因为我今天穿的很少。你不冷吗，静姐？啊？不冷，冷死了。我在说我们在拍出发照。对啊，冷啊。冷吧。然后就是，今天就是2023年，今天呢就是2023年的最后一天，所以我必须得记录一下今天的行程。你懂我意思吗？懂。好。激动，一点不紧张，真的，就打那么久了，现在出舞台都是这个，是吧？我很怕我的衣服会掉。今天我们要准备上场了，对吧？上场了，准备上场了。套的戒指戴都这样了。好。德哥说的太棒了，德哥说期待一下，刚等一下的。